都充满活力，还有一双可爱大眼的是日本千叶县船桥市的非官方吉祥物船厘金，超可爱的模样让他拥有广大粉丝，连艺人纳豆都忍不住要模仿他。穿上黄色衣服，还把脸都涂成黄色，再戴上经典的大眼眼罩，把嘴巴画成永远都充满笑容的三角形，最后再在头上放上小树叶，比一比纳豆版的船厘金，虽然真有抓到重点，不过就像纳豆自己在脸书上说的，真人版船厘金真是分不出是可爱还是丑陋啊。不过正港船厘金可是非常讨喜，来到美国也让当地民众都好喜欢，他受欢迎的程度也难怪纳豆要来搞笑模仿。不过纳豆的模仿有时候也是有可能一不小心就扮错人了，就像本来想要帅帅的 cosplay， 没想到竟然变成他。等我回来吧，球迷们。茂密的络腮胡还有一对浓眉，连纳豆自己扮完都惊呼，请问我 cosplay 的是陈志远吗？不过不管扮成谁，模仿本来就是博君一笑，大家开心就好了。记者陈子芬、黄欣怡采访报道。